就、就没有准了。那现在在还在台湾？还在啦。可是那我们管理人，那个就是只开箱啊，我们行里面。我们可是那个，我为了开这个，还是会纸还是会脆掉。纸脆了，我们后来没有展出来啊。满洲币听说还有陶土币，我们没有找到陶土币的。